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过滤器的概念。我们先来看一个例子，打开 Unity 3D，我们先随便创建一个名片，然后导入一张256×256的贴图。然后将这个贴图贴到这一个面片上面去，我们调整一下我们的摄像机，让我们的摄像机和这个面片保持一定的距离。现在我们来缓缓地拉近我们的摄像机，直到这一个面片盖住我们的整个屏幕。然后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面片的颜色，我们就会发现我们少量的纹理元素覆盖了很多的像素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电脑的分辨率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电脑的分辨率为1920×1080，但是我们图片的尺寸却是256×256，那么这一个也就意味着一个纹理元素覆盖了超过四个像素，那么这一个就会出现一个倍增的问题。为了解决这一个问题，我们就需要用到倍增过滤器，也就是我们这一节课程所需要学到的内容。我们回忆一下，上一节课我们讲到的纹理坐标的概念。纹理坐标会在三角形中进行差值，每一个像素会得到一个唯一的纹理坐标。但是在我们的这一个例子里面，纹理坐标并不会与纹理元素对齐。为了方便大家理解，我把这个例子再进行简化一下。我们假设图片的尺寸为10×10，屏幕的尺寸为100×100。假设我们的三角形差值到某一个时候，它的纹理坐标为0.12、0.17，然后我们经过计算就会发现0.12×10等于1.2。在这个时候，纹理的横向坐标1.2，它既不在纹理一上面，也不在纹理二上面，这个时候就出现了纹理坐标与纹理元素不对应的情况。为了解决这一个问题，GPU 就给我们提供了两种差值方式。第一种为常量差值，常量差值也称最近临界点采样，因为它总是使用最近的纹理元素点的值作为采样结构，在低差中也称之为点差值。我们现在来画图看一下。
我们假设这一个是我们的纹理元素一，这一个是我们的纹理元素二，这一个是我们差值之后得到的纹理坐标 1.2。如果我们使用常量差值，也就是最近临界点采样，那么当我们的坐标为 1.2 的时候，我们就会使用纹理元素一这一个的值作为我们的采样结果。如果我们的坐标为 1.8， 那么我们就使用纹理元素2作为它的采样结果。大家想象一下，这种差值方式它造成的结果是一种不连续的、间断性的、也是片段性的采样结果。那么最终我们的图像看起来就应该是片段式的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线线差值。在二维的纹理当中，线线差值也称之为双线线差值，因为我们的纹理会落在四个纹理元素之间，我们需要对横向进行两次差值，然后在纵向进行一次线线差值。比如我们来画图看一下，假设这一个是我们纹理坐标 0.1， 0.1 对应的纹理元素，这一个是我们 0.2 0.1 对应的纹理元素，这一个是我们 0.1 0.2 对应的纹理元素，这一个是我们 0.2 0.2 对应的纹理元素。那么我们的纹理坐标 0.12 0.17 它就应该是在这四个纹理坐标中间，也就大概是在这一个位置。那么我们就需要横向进行两次线线差值，也就是在这里我们需要进行一次线线差值，在这里我们需要进行一次线线差值，差值之后然后我们在竖向进行一次线线差值，就得到了我们这一个纹理坐标对应的正确的像素颜色。大家观察一下，如果我们使用线线差值，那么我们最终得到的图像的颜色就应该是平滑过渡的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在 Unity3D 里面来更改一下差值的方式，然后对比一下常量差值的效果和线线差值的效果。我们选中我们的纹理，然后在这里我们改变一下它的差值方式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常量差值的方式。当我们使用常量差值的方式之后，我们就会发现我们看到的图像的颜色就是呈块状，也就是不连续的。大家就会发现，比如在这些地方就是一些块状。那么我们现在再来改变一下，改为线线差值，大家就会发现我们的图像看起来就比较平滑。常量差值有一个好处，就是速度比线线差值要快一些。线线差值相对于常量差值来说，它进行了三次的线线差值，所以它的速度要稍微慢一些。但是我们在常规的编程当中，我们一般使用的是线线差值的方式。大家在这里就会看到，
在 Unity3D 里面，这个引擎默认的就是使用的线性差值的方式。最后，我们需要强调的是，在 3D 的开发当中，我们的摄像机是可以自由移动的。比如，当我们离得非常非常近的时候，线性差值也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个问题没有一个彻底的解决办法。我们在编程当中一般使用两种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。第一种方式就是保持一定的距离，比如这样。第二种方式就是更换一张更加高分辨率的纹理图片，比如我们这里把这一256乘256的图片更换为1024或者2048乘2048的纹理图片。那么今天的课程就到此为止，在下一节课程当中，我们会学到缩减的概念以及解决的办法。